演唱成功的给了我非常大的压力。拼拼凑凑的看了周深武汉演唱会，又哭又笑，又羡慕又嫉妒的，真的有一种错过周深哪场演唱会都是一种遗憾的感觉。周深出道十周年，却为米子们过十岁生日，奇迹时刻的魔术变出生日快乐，然后引出生日祝福歌。你能想象周深一个人给3万多粉丝过海底捞式的生日吗？真的是又嗨搞笑又感动，真正让你体验什么是兴奋的笑着哭。请问当周深举着生日快乐的条幅和灯牌，阁下如何应对？嗨起来，蹦起来，唱起来吧。过分的是周深竟然让米子合唱人世，更过分的是米子们竟然唱上来了。请问周深，谁给你的底气这是能合唱的吗？米子们，你们是想取代周深吗？合唱达拉崩吧就算了，现在连浮光和人世都合唱，下次合唱什么解密吗？然后欢颜，从十年前好声音海选到如今巡演体育场欢颜，周深用了十年。当他演唱前在升降台等待时，场馆响起，我是周深，生于湖南邵阳，在贵州贵阳长大，我要演唱的这首歌叫欢颜。相信米子们会有一瞬间的愣神，然后控制不住的泪奔吧。周深仿佛一位穿越时空的歌者，用歌声连接着十年音乐路，和十年前的自己隔空互动，也回答了当初舞台自己问出的那个问题，我能不能唱出自己的未来。武汉演唱会还有太多要说的，下个视频继续。